好，观众朋友，接下来让我们关注一下中国大陆各地民众维权的情况。7月30号，七零九律师王全章的妻子李文足带着儿子与王全章的姐姐王全秀，还有七零九家属王巧玲、刘尔民一起再次前往山东省临沂监狱会见王全章。事后，李文足在网上披露，王全章比上次会见时又瘦了很多，太阳穴都凹陷下去了，牙也掉了三颗。同时，他仍然反应迟钝，表情木讷，经常想不起自己要说什么。安徽22岁的漫画家张东宁因画猪头人身系列漫画被淮南市警方指称辱华，今年5月从日本返回中国时被拘留。7月28号，警方有公布说他已经被批捕。有网友评论说，这年月画几只猪都被刑拘逮捕，中共打压言论的程度已经到了令人恐怖的地步。山东城思律师事务所刑辩律师李金星因发布网络言论被山东省司法厅立案调查，准备吊销他的律师执业证。7月29号，李金星向山东省司法厅提出终止行政处罚程序的申请，理由是司法厅作出行政处罚的依据不具有程序正当性。湖南维权人士朱成志被以涉嫌寻衅滋事罪逮捕，关押在苏州市第一看守所已经1年多。7月29号，家属聘请的律师再次在看守所会见了他。据说他非常乐观，信念坚定。律师第二天到苏州吴中区法院阅卷，发现检方控告朱成志的证据全部是他在境外社交媒体推特和脸书上的言论。